头啊，来抓爸爸的头发。一边抓一边笑，赶快抓抓抓！爸爸只要起来看他，他就笑得好开心了。爸爸再起来。你让他看久一点。一直抓爸爸的头发，爸爸昨天已经剪头发了。怎么都不笑了呢？等会儿啊。不可以抓太大力啊，爸爸会痛痛啊。你在帮爸爸俩散步呀？啊，你在帮爸爸俩散步。